有个美女说她家洗衣机出现1、3不脱水，其实晓得这种问题修好最简单，我来告诉大家是什么原因。这个洗衣机是吧？对。来试一下，直接试一下脱水。它要叫一会儿，然后大概2分钟之后，它那个排水的动作做完了之后，开始甩的时候就不动了。就显示1、3。然后1、3，然后就叫。哦。洗的话也会转，然后水也排得掉，都正常。这个品牌是小天鹅。好，这里显示1、3，关掉吧。好，水龙头关掉，这个进水管给它拆掉，电线拔掉，然后拆这个后盖。这个后盖是单独可以拆下来的，所以说这里有2个螺丝，把它拧掉。然后把这壳子给它拿掉。然后看一下这个门开关，看这个关门、开门都是挺好的。用万用表来测量一下封印的门在关的状态下，然后测量一下这2个铜片。你们听，有响声，说明是正常。那这个有可能就是这边的门磁开关有问题了。你们看，这个门上面有一块小磁铁在这边。看到吧，这里面有个门磁开关，所以把这个门磁开关拆开啊。门磁开关就在这个位置，这边有2根线，看到吧？就这2个，用剪刀把它剪掉。然后我们直接把这2个线短接起来试试看。门磁开关我们就不用管它了，等于说我们把电路板上面的2根线直接接起来，等于说门磁开关我们去掉不要了，再用胶布给它缠好。好了，简单的把它套上去，然后我们开机试一下。好，让我们插电试一下。转嘞！好了，现在已经转了，看到吧？不跳1、3了，说明就是这个问题啊。好，暂停。这里一个浮磁开关，也就是说，就是这边有给它感应的啊。这个去掉没关系。像比如啊，你开门，这里也有一个防撞筒开关，也是一个门开关。所以说这边也可以一个保护，所以说这2个等于说是重复了，去掉一个没事儿，就这样，等会儿把壳子装好就行了啊。